以色列政府五号以威胁国家安全为由，决定关闭半岛电视台。通讯部随即签署立即执行命令，多名便衣官员突袭式现身半岛电视台驻点东耶路撒冷一处旅馆的办公室，警方迅速没收现场的摄影器材和广播设备。相关行动还包括切断讯号、封锁电视台网站。虽然关台命令没有提到半岛电视台在加萨的营运，但是目前以色列的卫星和有线电视系统业者已经停播半岛电视台频道。半岛电视台由中东国家卡达于1996年设立，目前卡达政府尚未发表评论。以色列对加萨采取军事行动已长达7个月，开战以来，半岛电视台对以色列的行动抱持批评立场。上个月更抨击以色列要让电视台晋升，并蓄意攻击旗下多名记者，以色列则否认。半岛电视台表示，以色列关台的举动是犯罪行径，违反人权和侵犯获取资讯权，电视台保留采取法律作为的权利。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公署也批评以色列的做法，透过社群平台发文，对以色列关闭半岛电视台分部的决定表达遗憾，强调自由独立的媒体是确保透明度和承担责任所不可或缺。以目前媒体在加萨采访报道受到诸多严格限制的情况下，言论自由更显重要，是至关重要的人权，敦促以色列政府推翻禁令。中央社综合报道。